有时间，这太太搁祈祷，祈祷了，甲因头家讲，上帝甲启示，讲这个鬼呢，这个鬼住伫因头的地下室。因头家甲讲，咱哪有地下室？这间厝都一楼、二楼、三楼、四楼，安尼哪有地下室啊？伊太太坚持，上帝甲讲，鬼住伫地下室。啊，结果呢，因这个先生呢，就开始找地下室了嘛吼，因为这个先生足疼太太。啊，所以呢，就真正去找地下室，找到尾啊，才发现讲，因家有一个化粪池，咱家拢有嘛吼，吼、哦，啊，了后将化粪池甲拍开，才发现讲，原来内面拢装土沙，迄、那个土沙足济，就是第一个厝主饲鱼啊，有饲迄四只土沙，啊，无爱饲是甲倒落去。那个便所啊，要流出去，结果遐土沙拢伫迄个化粪池都啊成长，啊拢足大尾，啊所以土沙是暗时才出来，才出来食物件嘛吼，啊所以暗时规个拢伫遐咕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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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咕，原来遐鬼就是啥物，就是土沙，完全是土沙啦吼。你后叫消防队将土沙拢甲抓去了后，这间厝怎有鬼也无鬼，无鬼无鬼了吼，这间厝。第一个厝主，迄是因的租厝，人怎甲买转去？买2500万。哦，我看到迄、那个，看到迄个消息了，我拢出去拢看看看有几厝哦。我在找鬼屋。咱足侪每一个迫害、每一个伤害、每一个困难的背后，拢有上帝较大的祝福。我读神学院的时阵，迄时文艺也未去读。我有一个亲戚叫做张弟兄，啊，即马伫啊，因太太伫啊，伫台南市伫牧会，叫做北城教会，啊，真趣味个故事。等我读西南也是，啊，我住伫迄个叫做啊，东寮，是一个较早个病房啊，变做学生个宿舍。啊，所有个人若要洗身躯，拢爱去迄个浴巾真远个所在。总是若是放假时，真侪人拢都伫迄个。当了有一个洗水池，啊，到几间便所遐在底下洗啊。有一个暑假啊，做大水，啊，我着做大水了，我倒来读册，读 Greek， 叫做希腊文。伫咧读希腊文的时，真侪人入去甲便所的所在，拢会听，无停无停的隆安尼啦吼。啊，有一个学生会会长，忽然间听到隆一下，啊，怎啊无穿裤就走出来。啊，这会长真好笑呀吼。过半久，伊搁底下洗身躯，搁听隆一下，哎，就搁走出来安尼啦吼。啊，你大拢查甫，所以也袂感觉安怎。伊就讲，哎，当聊的闹鬼哦，反正吼，就甲大家爱来祈祷啊。所以，阮大家就去祈祷，然后为着当聊来祈祷，讲迄个所在便所遐有鬼。总是这陈弟兄牧师呢，伊迄个时阵呢，啊，伊一届我那倒转来，倒转来了后，伊讲鬼伫倒位，伊讲伫便所这个所在，已经这个所在。啊，然后伊就讲，我来看卖一下。这人真趣味，伊是真较大汉嘞，所以用完走伊化粪池遐个拍开，原来用完是拢土沙，然后伊怎啊提个网打去糊遐土沙，糊出来了后，我都唔知伊糊的。有一个中昼，我伫食饭的时，迄阿端姐奈煮出一个土沙，我足大胃，爱味都看一块。了，我问阿端姐，讲阿端姐，这土沙是为倒来？今仔有这土沙，阿味奈怪怪。伊讲阿仔，迄个弟兄抓来还煮的。我去问弟兄，弟兄都唔敢讲，伊去迄个化粪池抓起来啦。啊，到一天现在知呢，看见伊的网打披伫外口吼，洗袂清气啦吼。伊那去用网打去网嘛，实在洗袂清气。啊，底下拍的时候，我才发现讲，原来伊是用伊网打去糊遐，牺牲伊网打糊土沙给阮食。啊，起码你有感受到这个世间。真侪环境，予咱拄着困惑。你敢有感受到，我伫这个世间，有真侪人予你足侪艰苦。伫这个世间，你活的是你的同事会予你足侪艰苦。总是你爱相信每一个试炼、艰苦、受迫害的背后，一定有上帝真大稳定甲福分。你一定爱条条主甲主讲主啊，我要挖苦你。我要挖苦你来得胜，对我讲一句，我要挖苦你来得胜，我要挖苦你来得胜。有真侪人拄到困难的时，常常第一样的反应是放弃。来，请你下个，
有真正人拄着迫害时就放弃，有真正人讲伊去上班啊，拄着人无爱伊，拄着人甲讲伊无爱听的话，伊就放弃迄个工作。有真正做生意的人啊，拄着一寡啊无欢喜的代志，就放弃那个生意。有真正真勇于拄着困难的时候，遇到伤害的时候，遇到迫害的时候，他第一个选择是什么？放弃。第二项，有真正拄着困难迫害时，伊选择埋怨甲批评。批评上帝，埋怨上帝，攻击人，讲上帝是无公平的，是他对伊较好，啊对我就歹。大学考了嘛，你知影吼？大学都考完了。我定下去问家长，讲，哎呀，你囝考了哪？无事，我来讲，我囝，我饲个这囝有够含慢的啦，你知吼？我讲是安怎？啊，人拢考四五百分，啊，我囝考两百几，真系提出去啦。伊问我讲，无事，你较早考几分？我讲我听来问我要创啥，安尼啦。我讲我考三百外，伊讲啊你三百外，你有偷看无？你讲看，你甲看吼。伊讲伊因囝考两百几，啊，即摆问我考几分嘛？我讲我考三百外，伊即摆耍你讲啥？我有偷看没有？我讲啊，听来问安尼。伊讲牧师，我看吼，你偷看才会掉。你知影伊在讲啥无？伊就是迄个心态，所有的火要发给我，所有的艰苦拢要发射给我。啊、所以我要承受，我要承受、啊、我也点点，我认为我这人真趣味，我说我就是熬头看才可以掉，啊，不然要怎样？敢不是？兄弟姊妹，你有当时你跟人讲话时，会遇到这种迫害啊未？总是有一挂人，就是遇到伤害的时候，他就很容易放弃，他很容易把它变成批判，把它变成埋怨，埋怨上帝无听我，上帝无听我，上帝敢那听迄个人，唔是安尼。每一个人都得撇开时，遇到困难的时候，面对他，胜过他。对我讲一个来，面对他，胜过他。较大声讲一个来，面对他，胜过他。因为咱是上帝的儿女，我们是神的儿女。上帝在迄个受迫害背后，拢有真大稳定个祝福。在圣经里面有一个人，叫做约伯。所以我苦劝咱。你唔好名号做虾米？玉璧，咱教会过去有一个兄弟叫做玉璧，有无吼？啊，伊个命运足凄惨嘛！我常甲讲，你都爱加五六十岁才会好命。玉璧有七个后生，三个查某囝，伊有三千只个骆驼，三十九岁就足好个，足有成就，当时个大富。魔鬼看了后，就甲上帝讲：“上帝啊，你甲看，这个人遮好个，我靠你！”啊！若假使这个人散落去，敢会我靠你？上帝讲，你甲试看卖咧。伫短短时间，伊个囝中死，伊个查某囝中死，伊个厝火烧去，伊个路德拢总无去，什么拢总无去，刹那之间什么拢无去，总是要别坚持一个真要紧的信仰。伊讲一句真要紧的话，讲什么呢？伊讲一句，我感觉足感动、足感动的话啦吼。伊讲一句真要紧的话，讲无论是什么款的情况，我永远要倚靠上帝。无论伫什么款的情况，我拢安那，我拢倚靠上帝，因为我知伫七年之后，我要拿手金啊，很荣耀，很精，那么精就是精金，荣耀的精金。伊讲我伫七年了后，我是荣耀的精金。要别个讲一项代志，就是讲。伊要杀我，我虽然无愿望，总是我永远要倚靠伊。虽然上帝要杀我，我无愿望，总是我永远要倚靠上帝。当你活伫主的内面的时阵，我真望你都爱甲主讲主，我完全安那倚靠你。我伫真无愿望的时，我永远是安那哦倚靠你。叫主帮助咱，可能一些人敢面对足侪困难，有足侪人问我讲，牧师你敢有困难？我确实足侪困难。啊！我来，大家来个吃。我看到这几条，我都足烦恼的。我真看到这几条，我足烦恼吼。增加大家拢足慢的嘛，你知吼？啊，也袂使想讲想讲吼，可能大家经济足歹，讲无算来吃爱钱安尼吼。会使去看到一个姊妹，我讲啊，你后生为美国倒转来咁好。伊讲，牧师来讲，我今什么拢无去教会啊？我讲啥啦？迄个牧师吼，大家去甲教会，伫美国迄个牧师拢原来因家去教会，拢甲兄弟姊妹叫伊都爱奉献。啊，牧师生活足歹，你知吼？哎，牧师生活有够好个啦！伊住伫迄个阿凯迪啊，一间厝百几万的美，一两百万的美金，生活哪会歹？啊，叫大家安怎奉献啦吼！啊，甲迄个囡仔讲，你拢爱补习，爱补习，爱补习啊！啊，所以迄个囡仔拢总
足侪囡仔都跋倒啦，要要足跌倒啦。安尼，请你，请问你，牧师有困难无？我想我有困难，我想我有困难，我看到这个条我都有困难，你知吼？我大概听见新庄路有困难无？我足侪困难。迄天我甲建筑师伫讲，讲建筑师啊，咱即马起起来偌济？我甲讲咱一二万要起，伊讲本来甲讲人一起会起来，最近佫甲讲牧师可能爱三亿，伊甲吓个啦吼。我讲啊，我你敢吓三亿啊？我要吓什么人？我唔知吓兄弟姊妹，你知吼？我感觉有困难，有困难总是我知影这样事，我挖靠上帝。咱有困难，咱要安怎？挖靠上帝，对我讲一解，挖靠上帝，我绝对挖靠上帝。在我拄到人际关系困难的时阵，拄到环境的困难的时候，拄到我家己的困难的时阵，我知影上帝。让我困难，总是我挖靠伊，伊要操练我，哪像真金，让我荣耀，让我会通闪烁发亮。Amen。唔忙你唔通放弃家己，唔忙你永远甲主三个地带。Amen。呀，咱三个来祈祷。And do you mind?望你呼叫耶稣，你跟耶稣讲：耶稣，你伫我的内面，我伫这世间会拄到足济困难，会拄到足济迫害，无论是环境，还是我家己，还是亲戚朋友的迫害，我相信这迫害背后拢是祝福。拢是稳定。当我拄到迫害时，我都要坚固我靠你。无论是生是死，我拢要我靠你。主帮助我，予我真实你的见证，真实你的荣耀，予我活伫地，通过你活伫我的心内。我每天都过得胜的生活，主再一次感谢你，你来到这个世间，你受弃杀，来到这个世间，你让人鞭打你的名，甚至钉十字架，你永远坚持走这条道路，主帮助我永远坚持走你的道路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我按这祈祷，靠耶稣基督的名 ，Amen。啊，在这个时阵，咱嘛要为了咱的奉献来祈祷。主，求你帮助我每一个人，我会当将我的金钱奉献在面头前。愿你甲也奉献的人三个同在。我按这祈祷，靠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我们要圣餐，我忘记了，这就是已经老的一个歌哈，呀呀呀呀，那么在修圣餐，啊，你就知影有会了哈，呀 ，OK。三个一个姊妹问你再一次呼叫耶稣，圣餐是最好属灵的食物，当你受这圣餐的时候，你的罪就在下面，你的咒诅会受斩断。当你受这个圣餐的时候，这个圣餐，这个是耶稣的肉，这个杯是耶稣的血，既然吃伊啉伊的人要得到永壮，所有吃圣餐的每一个人，伊的病要得到医治，伊的生命要得到丰盛，
所以你起码我真忙，你啊，食圣餐的时，这是基督的肉，你甲主讲主，你的宝体要进到我的内面来医治我。当你伫啉这个杯的时，你甲耶稣讲，耶稣，这是你的血，是你的活命，你的活命进到我的内面，好我满有你的生命。今晚会使去通过这个圣餐，有一些人得到医治甲逃亡。主耶稣讲，这是我的身躯，为着恁打破的，你就安尼来纪念我。这是我所流的血，是我所设立的新约，你就安尼来纪念我。咱三个一起来祈祷，主给你献化这个饼，献化这个葡萄汁，和这个饼吃着你的宝体，和这个葡萄汁吃着你的宝血。今仔食你、饮你的人，因为得到勇敢，因为得到活命。安尼祈祷，靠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这是基督的身躯，为咱打破的。将这个食物放在你胸前的所在，跟耶稣说：“耶稣，这是你的身体。”